一手来。这没有改的，阿福今天对吧？这个第一阿福吧。然后有哪一个海叫阿福海？你要不要阿福海？因为阿福人家阿福啊，就是阿福，一个阿福。小浩，来。带一种型儿，带一种加油！好，首先去了上课大话，后面讲历史。来，你要讲拿出来。不用。来。下一张是1至3，1至11。下一班应该可以，可以。OK， 谢谢。小卷我中间课堂上会给他写 ，OK， 谢谢。好了，1至3小卷我们昨天写了嘛，对不对？好，那我们赶快呢，把1至4收掉。其实1至4呢，我们已经差不多讲完了，因为后面还有一点点，有一个东西叫做自由落体。那这个自由落体呢，其实也不过就是等加速度运动的一个特殊的一个例子，所以其实并不困难。所以现在呢，我们来复习一下，review 一下，好不好？我们呢学了等加速度的运动，好，那我先问你第一件事情帮大家恢复一下记忆，等加速度运动一定是直线运动，对不对？没有声音哦，我们要举手的。觉得等加速度运动会是直线的举手，一定会是直线的举手哦。等加速度哦，有度哦，是不是直线？好，有2个人举手了，好，放下。觉得等加速度运动不一定是直线的举手哦。好，放下。好，答案是它不一定会是直线有些同学没有举手，可能是你还不太清楚，那请你把它记下来。等加速度运动呢，它不一定会是直线，这个概念要先有。但是其实呢，针对我们国中生而言呢，我们大部分在处理的问题，大部分还是在直线的状态，大部分还是直线的状态。即便是等加速度运动，我们处理的85%以上的题目，也都是属于直线的状态，可能是加速，可能是减速，但是大部分都在直线上。我们需要知道的一些例子，加速度运动，等加速度运动，它不是直线的。国中生的例子呢，大概只有一个，叫做等速率圆周运动。我们呢第3章会碰到，我们第2章后面会碰到，所以遇到的时候再讲。先复习一下，我们的等加速度运动呢有3大公式，对不对？第一个公式叫什么？念给我 ，V 等于
大声。B0加 AT 非常好。第二个公式呢是跟位移有关的 ，S 等于什么 ？B0什么？大声一点，清楚一点。AT 平方哦，这边有一个平方，不要忘记哦。很多同学平方会忘记写，知道吗？第三个公式呢 ？B 平方等于 B0的平方加上2AS， 好不好？这三个公式呢，复习一下。那我们继续呢，把我们未看完的例题呢，继续看过去。我们21页左上角那题是不是写了？对不对？我们现在接着来看右上角那一题，老师画下图，你们看一下题目。好，来看题目。题目说啊，有一个物体在南北向直线道路上运动，请把南北向画下来。并且我们定义了向北为正，向北为正。那么他说，这个物体运动的一个速度啊，跟时间的关系图呢，像黑板上面这个样子来看，则它有3个小题要问我们。第一小题。加速度是多少？来，首先你先看这个图形，你看到这个图形，如果他不问你的话，你有没有办法判断它是什么样的运动 ？Everybody， 这是什么运动？啊？等加速度哦，为什么？因为它是 v-t 图 ，v-t 图如果是一条斜直线的话，代表它有没有在加速？有。它的速度是不是稳定的成长？代表它有在加速，这是一个等加速度运动，所以它第一小题问我们加速度也是合情合理的，了解吗？了解吗？哦，特别要小心哦。题目问你加速度是多少，它这个运动不一定是等加速度哦，因为它加速度不会是0，听懂我意思吗？哦，所以你要自己懂得先去判断物体的运动情况是哪一种情况，再来看对应的一个数据会是多少，而不是看到题目他说问你加速度是多少，你就果断的认为说这个物体有加速度，听懂我的意思吗？哦，好不好？这是一个提醒。那来看一下，如果是这样的话，我的加速度要怎么算？来，第一小题，加速度要怎么算？啊？来，我们一开始先慢一点。我们一开始呢，就先尽量套用我们已知的这个公式呢，来做一个求解。来，首先你看哦，又来了。我们要问加速度，请问你我要用哪一个公式？哎呀，来抬头，一开始我带大家慢慢踹，你看，哎呦，我要算 A， 它有 A， 3个都有 A， 那我选哪一个比较理想一点？为什么？我跟你讲，因为这3个公式里面最简单的人就是谁？第一个，所以你其实啊，你大多注意听哦，你大多会从第一个开始踹。你懂吗？一开始呢，如果你还没有办法很敏锐，用鼻子一闻就知道用第几个公式的时候，大部分都先从第一个开始踹，好不好？我们先踹来看，然后再跟你讲，怎么样瞬间就判断用第一个。好，我们来看第一个公式。来，我要加速喽，我不重写喽。v 等于 v0加 AT， 所以我需要谁？我需要末数。有没有末数？有啊，这是0秒。我0到4秒的时候，速度是不是从5增加到10？所以这个10其实就是谁 ？v， 这个5就是谁 ？v0， 可以吗？可以吗？了解吧？所以根据我们的 v 等于 v0加 AT， 我们把它写下来，末数等于10，会等于初数是5，再加上
a 乘以 t， 我们的 t 是几秒？从0到4秒，叫做4秒。这样子写，是不是就可以把加速度给算出来了？可以吗？来，注意听哦，我再强调一次哦，我黑板上没有写第一个公式 ，everybody 抬头，因为我因为速度的关系，我要节省时间。但是你在讲义上面练习的时候，你一定要先写公式，写一遍，听懂我意思吗？听得懂吗？还是你们还没写清？今天早上是周会是你们吗？今天是高中啊？哦，好了，算了，我还是不要偷懒了。一样的 b 等于 v0加 at， 你懂吗？你一定要先把公式先写一遍，再把数字写下来，不然事过今天之后你再回来看，你只看到这一行，你完全不知道自己在写什么的，懂我意思吗？好，所以呢，你还在发呆吗？动笔，很快啊。所以 a 算出来是多少？5丢过去，10减5变5，4a 等于5，a 等于1.2。单位呢？写好，可以吗？好，快，动作。现在进入到比较深的地方喽，大家赶快专心。好，来注意抬头。来，那我现在如何判断？我如何呢？一开始就很精确的判断说，没错，我的确是用第一个公式，很简单嘛。我问你一件事情，第二个公式跟第3个公式呢，我都需要谁才可以？我需要位移。所以你题目有没有给我们位移？题目有没有直接告诉我位移是多少？有没有？并没有嘛，对不对？所以位移我无法直接得到，所以我此时用第2道公式跟第3道公式呢，反而会麻烦，听懂没有？所以呢，我干脆直接用第1道公式去做求解的动作就好，懂吗？这个老师要一再的提醒大家，因为一开始在学这个地方的时候，太多人公式会背，每次呢都乖乖的先把3个公式写好，但是怎么带却怎么错，因为他永远不知道什么时候要用哪一个公式，但是我们千万不要这样子，好不好？老师带着大家慢慢去抓这个感觉。来，我们再赶快看第2小题。第2小题问我们什么？问我们3秒的速度是多少？第3秒的速度也就是所谓的 v3。第3秒的速度怎么算？我再问你一件事情，又要来了，选公式。来，请问你要用第2道公式的举手。你是欧北，去欧北压要啦。有举就那样，有参与感，对不对？好，很好。至少你愿意举，非常好。虽然你觉得错。来，此时我要算第3秒的速度，觉得要用第3道公式比较好的举手。第3道公式哦，好，大家非常好，有概念。觉得还是用第1道公式就好的，请举手。来，没有人啊，完了。答案揭晓，我们还是用第1道公式就好啦。为什么？你还是没有位移嘛？你还是没有位移啊，你懂吗？而且第2道公式肯定不行嘛，因为第2道公式连末数都没有，你怎么用第2道公式？好，你第3道公式有末数了，你有初数，你有加速度，可是你没有位移，你懂吗？所以呢，我跟你讲，注意听了。我们刚刚呢，老师在带你选择公式的这个过程，这个心路历程，就是你考试的时候看到题目之后，看到题目到下笔计算中间那段时间，你自己心里面要走的路，听不听得懂意思？如果真的都没有走，你拿到公式就乱带，你就会发现，你就是3个每一个都来试，然后刚好就有一个你会算到得分，那你就以为你会了，可是你这样子呢，不是真的会，你听懂我意思吗？而且你会比别人多花3倍的时间，人家1到4就写完了，你要写3次，然后看哪一次运气好，把它算出来。太多人会这样子，所以要小心，知道吗？好，所以其实我们来用第1道式子，为什么？来，抬头，因为第1道式子有没有末数？来 ，everybody， 抬头，我跟你讲重要的事情，快点。第1道式子是不是就是末数会等于初速度
加上加速度乘以时间，注意听哦。所以也就是说，我现在这个 t 如果是3的话，我这个末数是第几秒的末数？第几秒？是不是就第3秒？听懂我意思吗？如果是第98秒嘞，我直接在98，这个 v 就是第几秒的速度？98，懂意思吗？听懂意思吧？哦，所以呢，我们还是用第一道公式，来，赶快。所以 v3 会等于 v0 加上 at 3，也就是3秒的意思。好，那我们接着再把数字带进来。v3 是我们所求的，写好。会等于什么呢 ？v0 是多少 ？Everybody 眼睛看仔细 ，v0 在这里哦。所以 v0 是5哦，我们要写5。然后呢，我们现在是一路在加速，所以加速当然要写正还是写负的？正还是负的？今天大家比较没有反应哦，是否是刚开机而已，还没暖机，是吗？哦，你们今天下午第7节什么课？今天第7节什么课？家政。超好的，超好玩的。我今天第7节课跟905约战。他们小老师叫什么名字？你知道？蔡梦华。你知道是不是？确定吗？一个男生矮的。真的假的？那是王世杰，有戴眼镜。有戴眼镜。蔡梦华。坐在这个位置，坐在这个位置。那就蔡梦华了。对。他跟我挑篮球，我一定要杀爆他。挑篮球。他跟我挑篮球，对啊。还是6国。只要有金球就赢了。我没看。没办法上家政课，没办法啊，对不对？可惜啊，我要跟你们讲战果，好不好？你们觉得谁会赢？当然是你啊！哇，你们这么看得起我，我很胖哎，速度又慢，跳不高。蔡梦华，你要知道啊！他还说他一定会干掉我的，我刚刚说我要是输他的话，我就请他喝一罐饮料。然后那我也要。你也要？可是你输也要付出代价哦，好不好？好。写13考卷。哎，这题还不错。好，我先跟他打完再说了。好来，哦，开什么玩笑？我以前可是师大物理系系篮的队长哎，怎样？怀疑是不是？美国队长。啊？什么经理队？这样讲就看不起我了。什么经理队？看你们知道我当初我可是率领的师大物理系在师大拿下师大的那个什么校长杯的亚军呢。算了，想当初我也才63公斤，我现在已经80公斤了。公大够。哎，你想想看，我身上再扣掉17公斤的肉，我以前真的还蛮精实的，好不好？现在已经是个肥子了。啊？不要笑，你们都有机会变胖的，我跟你讲，哦，对不对？好，快点，精神点，好不好？哦，那大家没有什么反应，我怀疑大家呢是不是没有吃早餐？来，赶快，赶快来带数字喽。那加速度我们刚刚是不是算出来了？我们就带加的1.25，不用再加速，所以写正的。时间呢乘以几秒？乘以3秒。第3秒的速度，时间就带3，结果是多少？计算一下就出来了，好不好？1.25乘以3叫做3.75，3.75加5叫做8.75，单位叫做每秒几公尺，可以吗？这是第2小题，好不好？这样子套用有没有对于找公式有多一点点的了解了？好不好？你要赶快去把这感觉抓到哦，不然你每次都乱带不行哦。来，第3小题问我们什么？来看题目，他说4秒内所行走的距离是多少？也就是S4。好，这个就很明显。人家现在问你位移那你一定可以知道有一个公式肯定不能用，是哪一个不能用？第一个你根本没有位移嘛，第一个当然不能用啊，所以要不选2，要不选3，对不对？好，那到底要选2还是选3？我跟你讲，注意抬头，这个到更高一段的一个手段，我直接跟你讲了，此时呢，其实2、3都可以用，但是呢，你要懂得去挑一个比较简单的来计算，你懂吗？好，我问你一件事，你现在看一眼，就我们刚刚已知得到的，
件，你觉得2跟3哪一个来算会比较好？你觉得是3的举手。你看3才这么多项，这个这么多项，3比较好的举手，好，好放下。觉得2比较好的举手。好放下。觉得第4个公式比较好的举手。你广了富有，哪里第4个公式？放下。好，好，要懂得思考，来注意。此时我跟你讲，第2个公式会比较好，为什么？你看哦，第3个公式是不是有个末数的平方？是不是？请问你，你重点是你第4秒的速度你知不知道？你不知道啊，所以你要再算一次，是不是要多一个步骤？是不是麻烦？对不对？好，可是第2个公式呢？位移等于复数有，时间知道1/2at 全部都知道，你只要乖乖带进去就好了，懂吗？能减少步骤的就是好步骤，懂不懂？这很重要哦。所以呢，我们直接带第2道公式。来 ，S4 呢就等于 V0乘以 T4 加上1/2的 A T4的平方。T4 就是第4秒，就是4秒的意思哦，好不好？要知道。好，我们再把速度带进来。V0是多少？是5，乘以 T4叫做4秒，加上1/2，加速度写进来，乘以 1.25。来 1.25，我们把它写成多少？2/2.5，或是4/5好了。来 1.25 是不是就4/5？因为写成这样，你到时候约分比较好约。那乘以多少？T 的平方，4的平方就是16。列式是不是列成这样子？然后我们再做整理就好了。所以这边是20，后面处理一下。这边一个4，这边再一个4，对不对？有没有跟上？这里一个4，这边是平方，所以约掉，所以这边剩一个4。然后这边分母有一个2，跟这4约变2，25后面是10，前面20，加起来是多少？可以吧？听得懂吗？好，那我再强调哦，我再强调一次哦。如果刚刚这个计算你不懂的话，绝对不是你理化不懂，好不好？理化只到哪里就结束了，理化只要让你列出这个式子就结束了。剩下的能力叫做数学能力，不叫理化能力，可以吗？因为太多人呢，理化或者是物理学不好，其实因为是你的数学底子太差，然后呢，反而怪到理化跟物理这边来，其实不是哦，好不好？所以数学能力，国中很简单啊，加减乘除而已，好不好？细心一点就有了。好，这个就是怎么样？来，很好。有人问说为什么不用第3个？我写给你看，看好了。我现在问的是第几秒的位移？抬头 ，everybody。第几秒的位移？回答我。第4秒嘛，这个是写4。看，如果这里要写4，这里要写什么？你要算第4秒的位移，你是不是要套用第4秒的末数？对不对？是不是？请问你题目有没有给你第4秒的末数？有对不起，题目有给你第4秒的末数有没有？有，刚好有，在这里，我刚刚没看到，我刚忘记了。所以第3个公式也可以做，好不好？其实也可以做，因为当我们有了这个概念之后，第3个公式也就可以做。但是要值得一提，要小心的是，第3个公式有几个平方？有2个平方。因为算平方对你们国文生而言呢，是容易出错的，所以呢，老师还是建议，如果是算位移，如果直接算位移的话，很明确问位移的，你还是先从这个地方去出发就行。了解吗？这样会比较单纯一点点。但是到最后，我跟你讲，你到最后如果已经炉火纯青、融会贯通了，反正你就自然随便拿哪一个你都算得出来。了解吗？但是你没开始，还有一些路要走，还没有到那个境界，好不好？好，这个是21页右上角那一题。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21页左下角那一题，老师画个图，你们看一下题目。谁怎么一下变这么大？
给你看题目，不是跟你聊天啊。哎呦，越来越大声哎！大家注意，快点把握时间，今天我把这边全部讲完。来，这是一个 VT 图。来，首先我先了解一下。来，请问你，这个 VT 图分作几个运动状况？看了这个 VT 图，我们先了解一下这运动状况好不好？来，请问你0到10秒状态是怎样？加速度。加速度我这样子写 ，A 加代表加速度，可以吗？好，要有默契哦，要有默契哦。好，第二段第10秒到第20秒在干嘛？等速度。You sure? Yeah, very good. 我写 VT， 叫做等加，等就要等速度，可以吗？后面20秒到40秒嘞？等加速度哦，只是加速度此时是负的哦，就这样写，可以吗？可以吧？这是第一个呢，我们要去读取的讯息，好不好？接着我们再来看题目到底要问我们什么东西。第一小题，5秒末的加速度是多少？来，第一小题又要问加速度。来，5秒末的加速度，来，5秒末在哪里？我们要先确定一下，它5秒的时候是在哪一个运动状态上面？5秒在哪里？如果这里是10秒，5秒是待在这里，对不对？5秒的状态，哎呀，是不是刚好就在第一段的一个状态上面？那我要怎么算加速度？来 ，Which one？ 要选第几个公式？第一条哦，可以吗？为什么？因为我们只要看第一个运动状态，因为我们就第一个运动状态而言，有没有出数？有没有？我一开始出数是0嘛，然后我第一段运动的末数在哪里？20，然后经过几秒？10秒，所以我只剩第一道公式，我就只剩一个 A 的位置数了，所以呢，来注意看啊，注意看啊，我现在做的动作是这样子哦，请注意哦，我这样子写。你有发现，我第10秒的末数会等于初数，再加上我的加速度乘以时间，那我写 A10就是第10秒的加速度。我先这样算，好不好？然后把数据写下来。A10 秒的速度是多少？20，把它写下来，跟上哦，速度会慢慢加快了，没有办法慢慢等。初速是多少？是0。加速度不知道，把它写好。然后呢 ，T10是10秒。所以你这样很明显，你看20等于 A 乘以10，所以 A 是多少 ？A 是2，所以 A10会等于2。老师不对啊，人家问你第5秒的加速度，你给我 A10第10秒的加速度干嘛？它根本其实怎样？一样嘛，因为他们这段的是什么？等加速度运动，代表说这里的加速度全部都一样，你只要随便算出其中一个时间的加速度就可以了，了不了解 ？Good， 这样就等于 A， 会等于 B。OK， 第一小题结束。好，慢慢有感觉咯，好不好？慢慢有感觉要怎么用咯？怎么样？哪有？左边哎，左边啊，好，先看左边。好 ，OK， 没关系，来再看第二小题。第二小题，来，他说20秒到40秒的平均加速度，来注意哦，请你把平均加速度这个平均两个字圈起来。好，来注意。如果题目已经有讲到平均加速度了，好，那特别小心一件事情。其实对我们国中生而言，来注意听哦。我这个讲的是稍微深入一点点，你听听看。
反正你听不懂，待会就是直接算得出来就好了。我问你一件事情，对于一个等加速度的运动而言，什么意思？是代表说运动全程的加速度通通都一样，是不是？是不是？所以是不是我不管我的第1秒还是第1.8秒，我的加速度都叫做 a， 对不对？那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我整体运动过程的瞬时加速度，任何1秒的瞬时加速度都是 a， 也就代表我整体的平均加速度也一定也会是，它根本就通通都一样，懂意思吗？听不听懂意思？所以第二题呢，你自己把平均加速度圈起来，上面写几个字，就是问第3段的加速度，你就自己写第3段的加速度，就是问第3段的加速度。好，这个你要有办法去解读，要有办法去解读，可以吗？所以第2小题问的是谁？就是他了。反正就是问你这第3段的这个加速度是多少？那要怎么算？一样画葫芦嘛，我们一样用第几道公式？我们一样用第1道继续玩嘛，你看多好玩。好，所以呢，我们要用第1道来算的话，我们就要先确定一下我们拥有的数据是什么。来，抬头，我们看第3段，我拥有的数据呢，如果只看第3段，这里是不是我所谓的初速？对第3段运动而言，好，这是它一开始，最开始输入是多少？20。最后的速度多少？4负20。经过的时间是多少？20秒。懂不懂？哦，这个是第一个工作你要认识的，你要知道的。OK， 所以呢，我们要做的是什么呢？来，末数叫做 v， 40，第40秒会等于初速 v 20加上 a 减，我就写个 a 减。好 t， 然后这个 t 应该是多少？40，20到40，好不好？1到10你先这样列，哦，一开始你一定要这样列才会清楚，好不好？所以看得懂吗？它的末数就是多少？40秒的时候的速度叫做负20，写好。它的初速，第3段运动的初速就是第20秒的速度。在这里是多少？20，写好。再加上谁？加速度乘以时间，20秒到40秒，总共超过20，可以吗？列式有没有问题？应该没有问题哦，好不好？来，所以接着我们要怎么做处理？你会发现，通通都有20，对不对？我通通约20，好不好？1，所以 a 这个1丢过去 ，a 等于就等于5，了解吗 ？Understand？OK，好 ，Let's go。所以你看到平均加速度根本都不要害怕，好吗？都不用害怕。但是，今天他可不可以故意给你一个非等加速度运动？然后还要问你平均加速度怎么办？那我们是不是就要回归到加速度的最基本定义？懂吗？好不好？来看一下加速度的最原定左边，好，你自己看。第2点，平均加速是不是有个计算式？懂吗？如果万一这个题目呢，并不是一个等加速度的话，那你就必须一定要用这个公式来做计算，了不了解？听得懂意思吧？好，没关系啊，真的出到那种题目哦，反正也没几个人会了，算了，好不好？这个先会，好，我还是先不要讲太多，就把基础打好，这个要先会 ，OK， 赶快看第3小题。来，第3小题，请看，40秒的时候，物体距离出发点的距离为多少公尺？简单的就是问什么？第3小题先打一个星号。因为此时呢，我们要开始进入利用 VT 图的面积来求解。为什么？请问你 ，everybody， 我问你40秒的时候，距离出发点是多远？也就是说，我们第40秒的时候的位移
是多少？可不可以套用公式的？来看这里，可不可以套用公式？可以吗 ？You sure? You really sure? 可以套用公式，觉得可以套用公式的举手。当然可以了，写那么多写心酸了，不能套用公式写到什么？可不可以写？我这样子宣导之后还是没人举手啊？惨了。好，放下。当然是不可以啊。然后我说可以就一定可以吗？他怎么思考？好不好？我会骗你的，可以吗？不可以。为什么？这3条公式一定要是全程都是等加速度，你才可以用，懂不懂？好，所以呢，先看一下，我现在是不是全程都是等加速度？不是哦，所以公式能不能用？不行啊。公式呢就不能照我们一般的习惯去用。现在有2条路可以走。第一条路分段计算，为什么？你看这里，老师，那我先算这一段嘛，这段是不是等加速度？是啊。我可以把这段位移先算出来，可以吗？老师这一段呢？哦，这段等速度，我可以把这段位移算出来。老师这一段也是等加速度，只是加速度是负的，我也可以把它位移算出来。然后3个位移相加，理当就是我们要的答案，对不对？可是你觉得这样子很累吗？不会这样，会觉得这样很累？哦，可以哦。但是我跟你讲，你可以这样做，但是我们先不要这样做。我们要教你的是，如果你遇到非全程都是等加速度的情形，如果你位移的话，你就要懂得用面积来求解，听懂意思没有？因为我们之前教过一个概念的，这个 PPT 图啊，跟时间轴以及呢横轴、纵轴所围绕出来的这个面积，就代表说它在该时间之内啊所前进的位移的一个变化量，对不对？是否讲过这个事实？是。这个接受哈，所以我们现在来看，那我们要怎么利用位移来求解？来注意了，各位小心哦。来，我们先来看，这是0，啊，这是30。我们先看0到30秒，0到30秒的位移呢是在哪里？这一方面，是不是就这个梯形？是不是？还有呢？可是我是问到第几秒？到40秒。还有右边这一块哦，特别要小心的是右边这一块，很多同学到这边不会跑。没有人规定位移面积一定要在上面哦，听不听得懂意思？可是要请小心，在上面的位移会是正的，在下面的位移呢会是负的，可以吗？哦，我看有人在抽筋的，哦，同学在那边中风，你知道吗？哦，我说你在玩那个视觉的3流的游戏，好不好？先看这个，来，快点。注意了，我们现在要做计算。我们现在分别呢，先把这个梯形跟这个三角形面积算出来，再把2个怎样相减，就是我们要的答案，好不好？来看，首先先看梯形面积，梯面怎么算？上底加下底乘以高除以2。上底是多少？来，注意看哦，上底在这里，这是10。这个是20，所以上底是多少？10。下底嘞？30。0到哪里？30，所以下底是30，可以吗？上底加下底乘以高，高是多少？这段叫高嘛？有没有？高是多少？0到20是20，除以多少？除以2就乘以1/2，对不对？好，先算一下，来，10加30是40，好。然后呢，20跟2约，这边10，这边10，这边40，所以算是多少？400。非常。再看三角形，上面算10，底乘以高除以2，对不对？这底多少？10。高嘞？20。哦，虽然这边写-20，可是就面积而言，我们只管长度。因为面积算出来啊，在数学上来讲并没有负的，你懂我意思吗？所以我们先算，它会是1/2的底，是10乘以高，算出来多少？是100。但是我们要知道的事情呢，在数学上的面积的确是没有负的，可是在我们物理上面呢，它的位移却是有负的一
一个性质在，对不对？所以我此时呢，我的 S40就应该用梯形的面积来扣掉三角形的面积，就等于多少？400减100等于300。以上听得懂的举手，可以吗？好，放下。好，那我再给你一个功课，给你一个功课，你要去试着把这3段各自的用公式把位移算出来，再把它加总。我跟你讲，一定是300。好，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请你自己做这件事，了解吗？了解吗？那我给你提示一下，第一段，来，第一段跟第3段，请你用第2个公式。第一段、第3段，请你用第2个公式。中间这一段呢，很简单，中间这一段叫等速运动，等速运动的位移等于多少？等速运动的位移就是什么？速度乘以时间嘛，就把这个速度20乘以10，就是中间这一段的位移，了解吗？了不了解？可以哈，这件事情请你去做 ，OK？ 好，还有没有？后面还有第4小题吗？啊，还有1个小题，赶快。好，空间不太够，我写在这里。前面发空了，写在这里好了。现在这里可大家不要看清楚，来注意，40秒内的平均速率，请把平均速率圈起来。平均速率圈起来。来，平均速率是什么？定义什么？给我定义，平均速率，定义。平均速率的定义，速率。速率 baby， 速率。速率是什么？好不好？不要吓我。来，这地方特别小心，这地方特别小心。此时录音长是多少？来，注意，看这里，看这里，怎么样？你看哦，我们这个梯形呢，是不是400？它是正的。三角形面积是100，是负的，什么意思？我向前走400之后再倒退100，听懂意思吗？可以了解吗？可以。此时的运动状态，这一块位移是多少？400，代表我向前走了400公尺啊，这没问题吧？但是呢，后面这一块三角形的面积是100，可是它是负的，它的负的是什么意思？代表往反方向移动。哦，所以我整体运动状态是先向前走了400，再向后面呢倒退了100，所以我才会说我的位移是多少？我的位移，刚刚才说我的位移是300，可是如果是问路径长的话呢，500就应该通通都要算，懂意思吗？懂啊。除以时间嘛，时间多少？40秒啊。所以算出来的来，答案给你，就是12.5。可以吗？这一小题，可以吗？好了，差不多了。右边那个类题啊，时间不够了，就请你自己写了，好不好？一模一样的东西，一模一样的东西，啊。然后下一节课呢，应该就可以把114讲完，了解吗？啊，好，今天先到这边，下课，夏老师，后面扣一下。好，谢谢。有问题要问哦。